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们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现在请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添加《爱情保卫战》的官微，了解更多的情感故事，参与我们的情感在线互动。我们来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老师是谁？他们是媒体评论人于波红于老师，欢迎于老师；国家一级演员陈伟老师，欢迎陈老师；著名的节目主持人莎娜老师，欢迎莎娜老师；当然还有你们的爱情导师涂磊老师，欢迎涂磊老师。好了，接下来的时间就来分享4位老师的人生智慧吧，来了解一下今天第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老公实在是太懒了，结婚1年多了，我们家新房子家具还没有买，都装修好久了，我们也不能住进去。然后说要学车，学了好几年，驾校也没去过几次，现在是不会开车，也买不了车，平时什么都不做，我来照顾他，我来洗衣做饭。现在好了，最近特别想要孩子，总跟我提我们要个宝宝，但是我们有了宝宝又要谁来照顾呢？我觉得他还是个宝宝。我平时工作忙，你也是知道的，整天东奔西跑，回到家也是累得不行。我也知道有时是自己有问题，但是很有一部分是你的原因啊。你一直不让爸妈过来帮忙，所有事情我们都自己来，那能不累吗？现在我觉得我们年龄也到了，是时候要个孩子。我觉得我们经济条件也是完全没问题的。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史先生，32岁，来自江苏销售，有请史先生，有请。女嘉宾顾女士，26岁，来自江苏职员，有请顾女士，有请。欢迎两位哈！结婚多少年了？结婚1年了。听说今天是为了要不要孩子来这儿的是吧？对，是的。是。哎呀，这事儿现在我们也管了啊！还行，谁要谁不要啊？我要，他不要。啊，那你就没办法了啊！这事儿这个必须得他同意才能要。为什么不想要呢？这个事情嘛，主要还怪我老公。哦，怪他啊！对，我老公特别懒，很多事情都喜欢拖。最近发了疯了要孩子，我们走在路上，他看到那些小孩子，就说：“哎，老婆，你看这孩子多可爱，我们也要一个吧。”我说这不合理，我说我不想要孩子啊，我说不能因为他可爱，我们也生一个。对，这个我问一下，您是打心里就不想要孩子呢，还是说这个老公身上有很多问题，你觉得不解决，咱们不能要孩子？因为我觉得我老公身上有很多的毛病。我们先说一个事情，就我们家那个房子我们去年5月份领了证，算是合法夫妻了。我们结婚前就已经有了房子，应该算前年过年的时候，我们就把这装修房子的事情提上了日程。然后就这个事情，我们一个房子硬装了1年，就在去年过年的时候，我们才勉强把硬装给装完了。到现在我们家具都是空着的。我老公当时装完的时候说：“哎，现在天气太冷了，咱们等稍微暖和一点，春天我们就去买家具，然后我们就可以住新房子。”我说好。然后整个春天过去了，然后之后夏天都过去了，说天气再凉快一点，咱再去买家具，我们就过年就能住进去了。你是为了散味儿是吧？对，一开始对散味儿，对，这是一个原因，加上确实。就后来工作是比较忙的有点，就是确实有点。但我们也是有周末的呀，我们周末哪怕就出个1天的时间，我们就去逛一下家具城，我觉得这不是多难的事情。然后还有一个车子，我们在好几年前，我们在认识之前，我的老公就说要去学车。然后具体是哪一年我也不知道了，反正我们认识的时候就说已经报了驾校，咱就花个2个月时间把它给考过，我们就可以买车，就可以提车去了。迟不去，到现在科目1都还没考过，那驾校我都不知道还在不在了。这为啥？一开始特别忙，去不了。一开始是去的之后，但他每次要去的也比较早，6点钟
6点钟就要到那个乘车的点，虽然是周末吧，起不来。那你就是起不来，就是懒呗。你晚上早点睡不就可以了吗？这都能安排的事情。你说这忙那也忙，那晚上打游戏，你兄弟一个电话就上线了。哦，他打游戏是吧？对，那下班回来袜子一脱，吃过饭就打游戏。然后他一打游戏吧，睡得早的话，我们11、12点就可以睡了。那要玩的开心的话，那1、2点还捞不着睡。那他打游戏你干嘛？他打游戏我可能有时候我可能也稍微玩一会儿，但太困了我就先睡了。行，所以你觉得这个要娃肯定不现实，对吧？对啊，这也没时间啊。你说你那么忙，你又要工作又要打游戏的，哪能要娃呢？要了娃那谁带呢？打游戏这个嘛，我想就是现在年轻人都玩游戏，而且怎么讲呢？工作压力这么大，你说玩游戏也正常的，而且平时都是跟一些关系比较好的哥们儿吧。你说像我，又不像有的人一下班就出去喝酒啊应酬。你说我打游戏总比干这些事情要好。那你咋不跟好的比呢？你干嘛跟那些人比呢？在我看来，性质都是一样的，没有什么好坏。你怎么突然想要娃了呢？你能告诉我吗？说实在吧，就是也是我平时玩的比较好的这帮哥们儿，最近他们都一个个的也都有了孩子，有人跟他们一起出去玩，他们一家3口就其乐融融的那种感觉。然后但是我们嘛，虽然是小夫妻俩嘛，也是才结婚，也是很甜蜜的吧，但是总觉得就跟他们在一起就少点什么。而且怎么说呢，确实我们也到这个年纪了，而且父母最近嘛也是比较委婉的在，就要娃的压力比较大。对，就我这边压力也确实也比较大一点，而且确实我自己也想啊，你开个条件吧，怎么就给人生了？先把那房子给装修了，得给家具给买全了，行不行？如果我这会儿有了孩子，那房子还没弄好，我挺个大肚子搬东西吗？跑来跑去吗？是。哎，你说那车吧，我们家又不是买不起，就只要你学会了，咱就去把车给提回来。我要是以后有了孩子，我先不说上不上班的问题，即使你愿意我在家里养胎或者干嘛的，那我人总要出去走动一下，你让我挤地铁打车什么的吗？学不学？那你现在你也有驾照的，有车给你先开起来啊。那你有驾照啊？催我这边干嘛呢？我18岁考的驾照。哦，你是有驾照的啊？那你也不是不知道，我自己在老家开车，我就是开的不太好嘛。我们老家那么宽的路，我也会乱跑。你说在南京城里面出了事儿怎么办？我大着个肚子开车嘛。行，您还是别开了吧。就还有条件吗？那还有就是健身。就健身，我个人平时是很喜欢锻炼的。我就觉得大学毕业之后大家都开始发胖，我觉得很不能忍受。然后我老公认识他的时候那还挺好的，现在就越来越胖了，就往电脑前面一坐，越坐越胖，越来越不爱动。我还之前给他办过一张包月的健身卡，那是私教课，包了1个月的私教。只要你每天去打卡，那划下来1节课也就100来块钱，特别便宜。然后我的老公就开始忙了，再又说没时间，就那么1个月几千块钱的卡，他就硬生生的就去了几次，那一下子1节课的成本就高了很多，而且锻炼效果也不行。你说你当时办了那个卡，然后你就跟我说明天去健身，有个健身课。你就把卡往我这一摔，那我觉得你既然学了我就觉得有些东西我也该对你负责嘛。你一天天长胖，然后可能冬天身体也不太好，冬天还容易感冒。我们家还养宠物，养了2只小猫。哦，你喜欢啊？对，我谁养？一起养的。养算一起养，但是最近我们家的猫老是喜欢半夜拉屎。这个就很烦，我们睡觉了，他突然有这个需求，就得有一个人起来。那跟小孩不一样，小孩不也喜欢半夜哭闹啊、拉屎撒尿的？那谁半夜起来？我也不愿意起来。其实我也听明白了，你说他懒，你跟他差不多。
你们俩真是一家人啊，才进了一家门啊。那我一房子装修了，我这么天拖拖沓沓快3年了还没入住，你干嘛去了？我也上班啊。对，你看看，对吧？一张健身卡办下来了，你也没督促他呀。他早上6点钟起不来，你到5点半，你拎他耳朵踹他出去学呀。你老婆的监督作用也没起到啊。你们俩是对懒，你知道吗？这怎么生啊？其实我觉得他最主要不想生的原因是因为他下班他有个业余爱好，喜欢去跳舞。因为学跳舞对身材有一个要求，他就觉得说生小孩这个就身材会走形，会影响到他跳舞。那每个女人都会有这种担心的嘛？你比我大那么多岁，我当时结婚的时候，我觉得你就可以多照顾一点，或者怎样的。我觉得有一些小爱好没有什么不好的，你当时也说是支持的。是不反对你有小爱好，但是就是怎么讲呢？因为你并不是说专业的舞蹈演员，你是以这个为生的，就平时跳跳就娱乐嘛，就不必太在意这些吧。那我觉得每个女生都会想自己身材好一些，我一直都在锻炼啊或者干嘛，我就想生完小孩之后可以好看一些。现在小孩子也会比爸爸妈妈，你知道吗？那人家去开家长会，爸爸妈妈长得不好看或者怎样，人家小孩子也自卑啊。那爸爸妈妈要真长得不好看，小朋友还不活了吗？那得整容吗？那我们有条件可以保持一下，我觉得就行，听明白了。我看今天不是来说要不要娃的，表象是要不要娃，其实内心是结婚之后好像对彼此都不是那么满意了吧，都有一些想法了吧，拿着娃出来说事儿了吧。而且我老公还不会做饭，平时都是我一个人做饭。啊，你洗碗吗？有的时候偶尔。所以这哪里是要不要娃嘛？就2个娃在一起过家家呢，然后跟老师说，老师，报告老师，我们俩想要个娃。老师说你们俩先长大再说吧。来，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来，波红兄，我听到现在真的急死了，真急。为什么呢？你刚才说的那一些家务琐事，3下5除2就做好了，怎么会有这么多借口，这么多理由，还拖过1年？我真难以置信啊！很显然，你是在家庭当中，在婚姻当中缺失了婚姻的责任。我们男人一旦婚姻的责任缺失了，我们就会率性的放任自己，这是一个非常核心的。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还真偏袒你的妻子。我认为作为一个男人，你先要改变，你不要看你的这一些你自己认为是生活上的一种习惯而已，就是我们常说的丈夫的巨婴症。他有时候他真的会成为婚姻摧毁的杀手，这一点我真的并不是在吓唬你。另外，作为一个过来人，我也送你一句话，不管是你现在做丈夫还是将来做父亲，你都要自己搞明白，你该为妻子、孩子和家庭做些什么。好，谢谢波红兄。来，陈老师。你们俩跟我是老乡哎。对，陈老师也是啊，我也是南京的，哎，南京的，感觉我刚才听见你们的话，我感觉特别亲切。我比你们年长一些，但是呢，我想说的呢，就是只求收获，不肯付出，我觉得这个爱情呢，会很难长久。我现在想跟小伙子说，我说你呢，赶紧行动起来。首先你是男子汉，你得承担这个家庭的责任。比方说，如果你想要孩子，你有没有想过，孩子出生了以后，半夜谁起来呀？你会起来吗？那孩子的奶是怎么配方啊？孩子的洗澡你会吗？这都是要学的，它其实很多的学问在里边。可是如果你在生活当中，你现在没有具备生活的能力，那我告诉你，到时候等孩子出生的时候，我告诉你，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的，你会手忙脚乱，你都不知道该怎么办。
姑娘，我解决你一个问题。你说这个生完孩子身材会变化，对，看看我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只要是你自己控制好科学的育儿，科学的养生，你不会变身材的。还有一个，其实有的时候丈夫不在的时候，女人干嘛呢？也得承担一个家庭的责任。其实所有的事情，只要你们两人共同的去承担这个家为你们所带来的一些乐趣，其实装修也是乐趣，做饭也是乐趣。其实我觉得两个人都得承担共同的责任，这才是一个家。我祝福你们。好，谢谢陈老师。来，单娜老师。二位好啊，你们两个人现在就是都安于现在这样庸庸碌碌的现状，然后这样慢待生活，慢待婚姻，不出2年，你们的婚姻就会看到很大的危机。现在还能凭着一股热情和新婚的这个劲儿，两个人还能拧在一起，但是现在已经出现苗头了，就是相互的指责和抱怨。你们日子过得太顺水推舟了，过得太顺利了，没有一点点生活的困难。开着车，送着大肚子的老婆去做产检，你在前面开着，等着后面即将出生的孩子，这是什么？这就是人生的快乐，你懂不懂？这不是快乐吗？这是不是快乐？把家里的墙刷好。找一个好的装修公司，按照两人共同商议的装修的风格，把它营造的温馨一点，看到他脸上满意的笑容，这是不是幸福？你就这些你可以唾手而得的东西，别人可能要10年以后，或者现在还在奋斗当中的人获得不了的东西，你就在眼前，你不要吗？所以你们要好好的长点心，过过你们的好日子，把幸福抓住。教练。谢谢涂老师。我不气，我就看，我觉得挺可乐。不喜欢这个男人，或者这个男人出现了一系列的问题，你就要明确的告诉他，而不能在婚姻当中拿一个东西做要挟。这不就是要挟和谈判吗？你们两个人，你要这样我给你生娃，你要不这样我就不给你生娃，这是婚姻吗？这是婚姻吗？所以还是回到这个本质上来，咱们把它回到本质上来。2个小宝宝，你们先长大。有一点请记住，
抓住手里的幸福，过向上的生活，珍惜眼前吧，好吧，一起进入真情60秒。关于孩子的事情，我也一直希望有自己的孩子，我也特别希望跟你在一起过得幸福美满。别人都说我获得的已经够多的了，你已经对我很好了，说我太担心，不愿意承担一个做母亲的责任。但是我觉得我对生活有更好的期望，有错吗？我只想把眼前有的我们可以把它做好，这样子我觉得也不亏对我们双方家里的人。很多事情我觉得都很简单，只要我们稍微努力一下就可以了。请回吧，时间到，来。来，请官们，下面我们来了解一下这对嘉宾朋友自己的选择是什么，请开门。就在一起，谁让我们相遇？以后的日子我们一起相依，我会宠着你，我会纵容你，谁要欺负你，我就站出保护你。就在来吧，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有请。嘿嘿，好可爱。谢谢。祝你们幸福，请回吧，你们。谢谢。在爱里等着你，为你疼惜又种暖意，在梦里全是你，不要再迟疑，把我抱紧，两颗心。男生说，没想到来这儿被骂了一顿啊？为什么呢？啊，他们是这么想的。好了，如果还有这样的困惑，那就打消困惑吧。要孩子的前提只有一个，那就是我们足够的相爱，其他其实都不再重要。爱的力量真的很大。好了，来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吧。各位请看，我们都到了该工作的年纪了，他就还是沉溺于虚拟的网络世界。我说他也不听，真是不知道该怎么办了。游戏是我的兴趣爱好，平时我也从事一些与游戏相关的职业，但是他特别不能理解我，总向我泼冷水。他平时特别的强势，对我要求也特别多，甚至平时出门的时候需要化妆才跟我一起出门，这让我觉得非常没有面子，一点也不顾及我的感受。他平时都不知道照顾我，有一次回去和他见家长，我身体那天特别不舒服，然后他连一杯红糖水都不给我沏，还和家长数落我，我觉得特别的委屈。不管是现实和网络，他一点都不会控制和异性的距离。我说过他很多遍了，他却还是不听，这一点我真的没有办法接受。他平时就是太敏感了，其实我和异性朋友什么关系都没有，但是他总拿这件事情跟我闹分手，我真的想不明白这是为什么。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 B 23岁，来自哈尔滨，销售，有请小 B。女嘉宾小隋21岁，来自哈尔滨，自由职业，有请小隋，有请。欢迎两位哈。谈恋爱多久啊？我们大概谈了1年多了。听说过去两位这个在网上都很上瘾是吧？以前是。你们俩怎么认识的呀？我们两个大概是在2年前的时候上大学，完之后我们两个人就是在网上玩英雄联盟，结果游戏打得比较好，之后他就加我好友，之后加微信就聊那么一聊，反正一起玩了几个月，就觉得相互都挺合适的。通过游戏认识的是吧？对，通过游戏认识的。今天为什么来呢？就是我们现在
已经毕业了，就步入现实生活了。就他却还在沉迷游戏。我吧，就是喜欢打游戏，然后可能喜欢网络上的一些东西，然后我呢就是在网络上做一些就是兼职啊、设计啊这种，但是他却特别不能理解。你的意思是说你在网上实际是在做兼职是吧？对，我在网上也有工作，并不像他说的那样。大半夜是吧？2、3点，那还搁那玩游戏呢，那叫工作吗？不是，我喜欢打游戏，就是我俩认识的时候就是因为游戏嘛，就是我喜欢打游戏。可能那现在不都过了打游戏的年纪了吗？那你还能像以前那么天天打游戏吗？我打游戏也能赚点外快什么的，也不是就是单纯的就是玩，而且我是喜欢玩这个游戏。那你说你到底是工作呢，你还是玩游戏呢？哎，你们俩现在除了打游戏这件，你们俩除了打游戏这件事儿争执不下，还有什么事儿是你们俩有冲突有矛盾的？他有的时候他特别的。想法就是不同，我们俩想法就是你们俩想法不同，对，然后就表现得很幼稚，什么事情吧，就是跟我想的就不太一样。你举个例子。之前我们一起出去，然后还有一些朋友们，我们一起去吃饭，然后他就是在那儿玩手机，从来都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然后朋友跟他说什么不搭理，然后走的时候我先打声招呼吧，也不搭理人家。你说你不喜欢人家可以，但是你不能当着面就是这个样子，对吧？最主要他那是啥朋友？他那朋友也不是什么好朋友。你是怎么判定这些人不是好朋友的呢？就不能给他正确的引导啊，跟他们在一起得不到什么正确的价值观。你像哪有好朋友？你说半夜12点钟来家里，非要薅他出去玩这种，那是叫好朋友吗？他半夜他要一个人来那也就算了，他也得带一堆男的来。你们俩现在生活方式也是不太一样的，是这意思吧？对，就是他是正常上班，然后我可能就是在家里。可能接触网络比较多吧，他就觉得我有点不务正业。他就是不务正业，而且当时我是先是我是在哈尔滨工作的，他是说他在天津已经有就是稳定的工作了，让我来一起陪他，完之后一起好好上进努力。当时是这么跟我说的。之后我搁哈尔滨工作，我就放弃辞职了。之后又来到天津，结果来到天津之后，我发现就事实并不是这样式的。他就天天就打游戏，打游戏，打游戏，打游戏。啥也不干，我这是工作啊，只是就是不是你是游戏代练是吧？就是游戏上一些就是一起打游戏啊也赚钱啊，或者是就是网络啊淘宝啊，你那是赚什么钱呀？设计，你赚那点钱还不够你买衣服呢，你知道吗？他打游戏他都入魔了，就买那种就是游戏里面跟那个游戏人物一样的衣服，就 cosplay。完之后角色扮演之后啊，还老带我去参加一些什么聚会什么的，完了让我。戴着特别奇怪的帽子，穿什么燕尾服，搁大街上跟他去参加什么聚会，我根本一点都不喜欢这种东西。那你说我打个游戏，然后就喜欢里面游戏人物，觉得挺有意思，挺好玩的，他就是不是很理解。我不是不太理解，我是觉得已经过了就是玩游戏那个年纪了。你是觉得玩游戏是在一定年龄下才玩的，到了一定年龄应该干其他的事儿了，是这意思吧？就是因为如果两个人想一起再往下走下去的话，就要想一些现实一点的东西，他不能再老沉迷于网络。你说那我们怎么还往下走是吧？明白。我就觉得可能我的生活吧，他觉得就是不太现实，不太靠谱，但是呢，我就觉得我的生活就是挺好的，因为我有这个兴趣爱好，然后我每天就是可能觉得也挺轻松的，可能我是就是也不太想出去这样子，然后觉得在家轻轻松松，然后还能跟自己兴趣爱好打交道，然后也是想长久的考虑这种方面。你是认为你一辈子都可以以此为生，是这意思吧？也不是，就是感觉还是说这个阶段我就这样？就这个阶段，我感觉我还挺年轻的，我就是。不是，但是这个阶段你已经不能这样了呀，因为我已经在工作了。那你天天晚上啊，你玩游戏，你玩到2、3点，玩出声音那么大，是吧？我明天第2天早上，我早上要起来上班的，完之后我晚上睡不着觉，我早上哪有状态去好好上班啊？我没有声音很大，你是没有声音很大，对，楼下的确实听不见。我都会控制自己的音量，就不像他说的那种会打扰到你，我觉得。我想这个打不打扰并不是一个重点啊，它的重点来自于说女生现在的生活状态就是更多的是以网络游戏为一个中心，这个中心里面女生说我不仅仅是玩是其中的一部分，我还围绕这个可能它延伸的一些产业链，我可能还在里面去挣一些钱，还有一个就是在网络游戏里面找到了自己的喜好
啊，角色扮演，这个现在比较流行嘛，这个叫二次元是吧？说很多人生活在二次元的世界里，是就是动画、动漫、游戏的世界里，这大概是你认为你这个阶段的生活方式是这样的，对吧？男生是觉得到了这个岁数了，对吧？咱们得现实了，对吧？你不能再这样了，是不是这意思？你说那当时来的时候都说的好好的，来这之后，你说你突然天天你就知道玩游戏，行，也是这样。除此之外还有什么？就是我们俩过年，这次过年回家，那时候刚下火车，就是大冬天的，特别的冷，他家那儿。然后我早上肚子特别的疼，然后我寻思就回家躺一会儿嘛。你说你就不应该就是照顾一下我吗？然后他朋友给他打了一个电话，立马就走了，就把我一个人扔家了。我跟他过年回家，我一个人。行，看起来没什么大毛病、大冲突，但是每一个如果你要给他们仔细说说的话，还得有说到。我们先看男生的抱怨好不好？男生觉得女生不够成熟，没有对未来考虑，最重点的是完全把自己的生活放在了游戏的世界里，对吧？这是第一个不满， 对吧？好像看起来这个不满很重，说了很多，很重。但是我发现有一个他认为更加不好的地方，你是觉得这个女生跟她朋友关系比跟你近，对不对？啊，包括他提到了一个细节，就是晚上12点钟到他们家里来找他，还有很多异性朋友，是这意思吧？对，这是你对他两个最不满意的，是不是？这都不算最不满意啊，最不满意的是什么呢？最不满意的就是他现实中的朋友，行，你们认识这么多年了，从小都是同学是吧？我可以就理解你们了，行吧？这我都理解你了。但是他网上的那些，我实在是就有点触及到我的底线了。我天天辛苦上班回来了，这家伙搁那块玩游戏，跟人改情侣名，完了跟人唠嗑。我回家了，搁那坐着，哎呀妈呀，搁那坐着看都不带看我一眼的。完之后就跟人一直玩游戏，玩2-3个小时，我在那坐2-3小时，他都不带看我一眼的。也就是说，就特别严重那种。没有这么已经触及到我的底线了，而且这都不算啥。你说你搁网上玩，你就说啊，我们只是网络上的，那也行。这家伙东西都邮我们家里来了，人邮一堆好吃的，吃这那的，什么这个，哎，什么这个鸭排呀，什么黑虾什么玩意儿，我也不知道，反正我就都给吃了。都让你吃了吗？但是我觉得吧，那我看他放那儿，我看你们也不吃，那我就吃了呗，这不浪费了吗？这个逻辑有意思啊！网络这个东西嘛，它就是应该就是有一大堆朋友啊什么，他就是觉得那你那已经超出正常朋友的界限了呀。不是，我们也不是那你一天你跟他唠嗑时间，你说你比跟我唠嗑时间都长，那正常吗？我不就有这兴趣爱好吗？你这是兴趣爱好啊，还是啥呀？别吵了，我给你直接翻译一下吧。你还记得2年前吗？记得。我们在网络里面，我也是你的普通朋友，后来我们俩不就在一起了吗？你再看看今天，你在网上跟那些男的，还是用我们交往时候那样的方式在交往。更可怕的是，东西都来了，你还敢吃啊？你不怕有毒啊？你也是，真是。更可怕的是，东西也来了，你让我情何以堪？这大概是他的心里话，是吧？就要那行，就别说了。你要受不了你就走，又不想走，又在这儿说，对吧？两个人还吵。我们把这个事情摊在这儿就行了，一会儿你们听老师怎么帮你们分析啊。女生是觉得男生不够成熟幼稚，对吧？他大概给男生几条罪状很清晰的摆在这儿，对吧？对。第一，不知道怎么关心你，对吧？生理期的时候不知道怎么照顾你，这是第一个问题，你认为是第一个问题，这是小问题。大问题是他不理解你，对吧？他不理解你是不理解你交朋友的方式，不理解你的生活方式。所以你也挺难过的，是这意思吧？挺不懂事的。那我想问问态度啊，你今天来这儿的目的是想跟他说说，还是想分手？如果他再继续这样下去，我就觉得我们就走不下去了呀。行，女生呢？我就觉得吧，我觉得我们俩就是没有到这种分手的那种。你还想跟他走，但是他这要求你又做不到，是这意思吗？也不是说做不到，你就是有些我们都。就别这么逼着对方，对吧？你多理解我一下，然后呢，我也就是也多理解你一下，不会说再玩到那么晚了。然后，行，听明白了，你不想分手，对，但是他的要求你觉得太高，对，能不能降点要求？对，因为你心里还有他，是不是这意思？对，啊，好了，那应该怎么办呢？面对这么多的这个冲突啊，我们一起听听老师们的意见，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来，博空兄。你女朋友说
他对网络游戏只是爱好，他是不是晚上下不了线，白天起不了床的那一种？对，我们说玩网络游戏如果适度，那是放松心情，但过度了，有时候真是在放纵生命。这一点他说的，我认为是没有错的。而且在这一点上，我为男生点赞。他现在明白自己已经走上社会了，自己要什么，该干什么，所以他没有继续游戏人生。但是你呢，情况有点不同。原来2个人说好一起共同奋斗，结果他来了以后，他单打独斗，这不是他幼稚，我认为你显得有一点幼稚。你刚才说我确实我也在工作，我做网络兼职。网络兼职当然也是工作，但网络兼职它很容易让你的网瘾更加的沉迷，因为网络兼职和网络游戏它都是像蜘蛛一样挂在网上的。那么你又是在家里工作，旁边没有人制约你，没有人监督你，那么网络兼职和网络游戏你可以不停地调换频道。所以你男朋友担心的是你这样下去会更加沉溺于网瘾，甚至在网瘾当中迷失了自我。而且这样的一种网瘾再继续下去，不但迷失自我，你一定会失去他的。好，谢谢博宏兄。来，我们听听陈老师怎么说啊？我觉得你是在你的自己的梦想当中去翱翔，去畅游。可能我觉得对你来说有点刺激，会觉得特别的过瘾。但是我觉得现实还是现实，你得接点地气。还有小伙子，我觉得这时候得靠你，你得找出你们俩之间能不能有一个共同的事情可以做。你得分散他的注意，你得把他拽回来，让他有现实的感觉。爱是什么？是暖的，是温暖的。你们俩牵着手的时候是有温度的，所以我觉得你们得感受在不同温度下的爱情生活。好，谢谢陈老师啊。来，沙大老师，来，二位好啊。我觉得你俩其实在有一个问题上特别的相配，就是在爱自己这件事情上。2个人其实有一个共同问题，就是都没太把对方放在自己的心上，反而爱自己爱得更多，还要求对方为自己付出更多。这就是你们2个人共同的问题啊。刚才2位老师都先说女生，我先来说说男生啊。你当时是因为游戏跟他在一起的吧？是啊。也是因为觉得他游戏打得好，能陪你一起玩游戏是吧？当时是这么想的，是吧？找个陪伴。所以啊，你追我的时候，你要求我陪你打游戏，把我追到手了，你又嫌弃我玩游戏。你追我的时候，你觉得我哎呦天真无邪，小鸟依人，追到手了又嫌弃我粘人幼稚，无理取闹。凭什么你要我变，我就必须要变成你要的那个样子呢？接下来说女生的问题。女孩子做什么事情一定要有度。游戏可以当成你的兴趣爱好，但是如果你把你的兴趣爱好当成了你整个人生，那你的人生就完了。还有一点，你说他不照顾你，你说你生理期他都不给你递杯红糖水啊什么之类的，您的时间都去跟男网友聊天去了，他怎么照顾你啊？而且我其实有一个观点，就一直觉得女生老是嚷嚷说哎呦我这生理期男生不照顾我，自己学会照顾自己呀，对不对啊？我们这就有啊，自己冲一杯喝啊。女生就要独立起来，在自己的世界里面活出自己该有的样子，对不对？所以现在开始，我觉得你应该为你自己的未来考虑了，适可而止，适度就好，好吧？好，祝你们幸福。好，谢谢沙大老师啊，要别人照顾你啊。来听听涂磊老师怎么说。来，涂老师，玩了这么多年游戏，能够为了你从另外一个城市到你所在城市的，也就只剩他一个了吧？
我相信你跟你的那些所谓线上的朋友，没有所谓的男女之间的问题，也只是游戏的玩伴而已。但是我想说的是，一个男生为了你到了你这个城市来，他算是为爱情做出了一点什么，对吧？你做了什么呢？你什么也没做嘛，你就找了个陪练来嘛，一个不用搭理他的陪练。所以从某个角度上来说，在这份爱情当中，你是没有付出多少的。你准备改变吗？我准备改变。你准备怎么改变？还是不能立马说。你只需要走出第一步，就是把电源线拔了，把机子关掉，你就迫不得已的走出来。如果你不能，那我只能说，他能为你远走他乡，你为他连下楼关机都做不到，其实你没有那么爱的。所以你要思考清楚，好吗？就这样。好，谢谢涂老师。我给男生的提示特别简单，与其在这儿抱怨他、指责他，不如你用爱的方式把他往上拉。如果你真爱他，女生，如果你不想把一个你爱的人也往下坠，至少你能感受到你的生活没有他向上。我们不说对错，你没他向上，没他积极，在更多人的眼光里面他是积极的。那么好，麻烦你做改变，不要再指责彼此了，没有意义也没有价值。最后你们把恋爱谈的变成攻击了，这哪里是爱嘛？再谈下去就成仇人了啊！好了，下面的问题你们自己考量，我们一起进入真情60秒。其实我知道我现在生活就是挺不好的，其实我挺厌倦这样的生活了，只是有的时候感觉现实挺残酷的。其实在一起1年了，我觉得你挺理解我的，我以后也会改。其实我还是挺喜欢你的，你说咱俩在一起这么久了，这么不容易，我们是网恋，我真的希望以后我们能好好的在一起。我确实是想好好在一起，但是这个问题你没有站在我的位置考虑过。请亮灯，谢谢两位，请回啊。来，请关门。等一下，这对嘉宾朋友们自己的选择，请开门。就在一起，谁让我们相遇？以后的日子，我们一起相依。我会宠着你，我会纵容你。回到现实吧啊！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男生也要加油啊！女生也要加油，来，祝你们快乐，请回吧，谢谢两位，请回。在爱里等着你，陪你叹息，多种暖你，在梦里全是你，不要再迟疑，把我抱紧。学会把爱给予别人，而不是要求，可能在爱情当中是很重要的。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进入爱情保鲜剂。有网友提问说，我是一个已婚妇女，我现在怀2胎已经5个多月了。我发现我老公有外遇，经常从我这边以各种理由拿钱出去给他们。我跟他闹过，他硬说没有，还说跟我过不下去了，说我无理取闹，要跟我离婚。我不想离婚，我知道为了孩子，我也应该吃好、喝好、睡好，可我控制不住自己，觉得过不去这个坎儿，我该怎么办？无论这个情况是否属实，
你的老公在你怀孕5个多月的时候依然提出跟你离婚，并且是在有大宝的情况下还能提出离婚，就证明这是一个没有责任心的男人。所以我觉得这个坎儿不用过去，这个婚一定要离。祝你幸福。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